今儿咱们一会儿找个地儿坐下来好好跟您聊聊啊。北京十大灵异事件之首现在也是个谜，坐着地铁游北京，关注老白全门清啊。今天呢咱们开一个大坑系列啊，因为好些朋友都说啊，来北京玩我住在某个地儿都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呀，然后什么可以参观的呀之类的，捋着地铁线，然后呢把地铁线周边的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吃喝玩乐吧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顺便讲讲小故事啊什么的。那北京这么多地铁线，好几百站啊，然后从哪个站讲起？当然我选的就是宣武门站。为什么从这儿讲起呢？因为这个我家住在这边，这边熟啊，可熟，打小跟这儿长起来的是吧，所以咱们此行啊这个从宣武门开始。好，来看啊，现在这个位置就是宣武门的十字路口，想当年就在这儿一套大城门啊，前哈其东，安德西平顺，就按逆时针这么算啊，北京就叫就是那个顺啊，顺城门，但是现在已经拆了啊，没有了。宣武门这个城门比较特别啊，它以前呢被称为死门，就是过去犯了罪要杀头怎么办，不是在午门外推出午门斩首，不是啊，推到宣武门外。那边叫顺城门怎么就改叫宣武门了呢？因为那会儿要避讳避盛会嘛，你顺治的话你这得避啊，因为中国是这样啊，就是以紫禁城为中心，面南背北，完了左手边右手边是吧，讲究一个文东武西，左祖右舍，前朝后景，这些规矩。那东边呢，那边呢有崇文门，那边有一个文，这边来个武呗，文武相对是吧，文东武西嘛，所以就一番哎喊武烈宣扬，得叫宣武门吧，就这么改名叫宣武门了，后来就这么定下来了。这个地方好地方，给大家介绍一下方位啊。我身后边原来城门在这儿对吧，这边是西北角，都有什么吃喝玩乐呢？大家看那个红色的那个房子，看到吗？那叫一个繁星戏剧村，里边经常演一些什么先锋的话剧啊、脱口秀啊、小节目啊，反正来这儿看看演出什么的，问题不大。然后它边上一点点，你看那有一个废弃的地铁站，包括我这边上也是一个废弃的地铁站，这是二号线。再往这边有一个特别高的楼，这个楼还是比较显眼的啊，这是什么呢？就是大家经常在电视里听见新华社效应啊，这就是那个新华社，新华社的那个老楼吧，现在可能搬走了啊，因为那边有一个区，它报时。到准时的时候给你放东方红太阳升啊，当当当当，然后当当当当当，这一大片都能听见。那会儿家里没有表，一听那个哦，知道大概几点。这是那新华社，新华社总社，这是大概是西北角这么一个吃喝玩乐吧，反正现在参观参观问题不大。来打个卡，新华通讯社就是新华社啊。再往那边走一点点就是王工厂，咱一会儿聊王工厂大爆炸的事儿。先带你看看东北角，走。哎，你往这边瞅啊，这个你往上眼，这边大教堂啊，这就是著名的北京的天主教堂啊，也叫南堂。我小时候就这样，现在也就还这样，几乎没怎么变化啊。现在在这个宣武门十字路口的东南口啊，就是 C 口啊，地铁 C 口，然后后边这个住就可以住这儿了。宣武门商务酒店，原来的越秀大饭店就跟这儿啊，当然没在这住啊，因为家在对面嘛，是吧？走，前面一大堆吃的，然后边上新餐饮就真是开始了啊。这儿老城南食府，这是新开的啊，没多少年，但边上的仙踪林可有年头了啊。拿我上学谈恋爱不是上学学习的时候就开始在这儿，约人吃饭喝东西了啊。仙踪林，然后前面还有一个北京特别老的肯德基。宣武门第一家啊，在前面，现在还开着。宣武门第一家的这个肯德基，那还叫家乡鸡的啊，宣武门肯德基。然后迎面一座特别大的楼，就是从上面看好像是俩圈，中间加一个大方块啊。著名的崇光百货，您来宣武门住完了，吃完了吧，最后走出去买东西吧。哎，到这儿逛逛，地上面好些层，然后地下面有超市什么的，买什么基本都有。我不知道能不能播啊，然后月后祭坟啊，就到宣武门这儿，突然会发现路边好多大妈跟你搭个，他们干嘛的呢？收银行卡的，注意来这儿千万别跟他们搭个，银行卡收了以后就不归路，知道吧？这个违法，所以呢这个不提倡不提倡。我不知道这几个，我不是说这几个大妈就干这个的，反正这种现象在这边20年了吧。对，零了零了零了，那这就是我每个月还房贷的银行啊，农业银行。然后到这片新餐饮就开始灿烂了啊，你住在宣武门都得吃饭，这边什么村上一屋啊，什么这个那个的，反正好多好多那种新餐饮就在这儿。
然后有一个北京市市内唯二的大型的超市沃尔玛，其中一家就在这儿。然后像我们这也是个住的地方啊，这个全季酒店啊，在这快捷酒店可以住这儿，还不错，还不错，这家啊，沃尔玛打卡。这是另外一条秀我们值得一提的胡同啊，叫西草场。再往南就是菜市口站了，咱们留到菜市口再讲。秀门站基本上这个三个方向就搞定了，下面就是我家的那个方向西南口，然后去吃点东西，走。还是秀门西南角啊，餐饮中心往南一点就是我家啊，这个著名的搭了桥胡同，里边有一个著名的景点，也是我们这一片怎么讲最重要的景点，但是不红，叫阳郊山子走，进去看一眼。到这儿就感觉我要回家了，要不这样吧，今儿下午就不上班了，你回公司吧，我回家了。来，到了阳郊山子啊，就是当年阳郊山严嵩斗的比较那啥是吧？后来严嵩把他下狱了嘛。你郭德纲也聊过这个，相声里边有嘛，叫郊山自由胆的故事，那就是为纪念他啊，阳郊山子。那这基本就是地铁站宣武门站啊周围的一个情况了。吃喝玩乐啊，游购娱啊什么的都给您介绍了，买东西也有，吃东西也有，文物古迹也有，玩的地方呢也凑合有一点啊，然后这就是我据我知道的嘛，是吧？啊，所以现在呢，再去吃点东西，此行就可以结束了。欢迎大家来北京以后就在宣武门附近，当然别的站也会慢慢介绍的啊，一个一个来。宣武门边上啊，最后。著名的传说啊，因为这事儿太著名，到现在是怎么形成的未解之谜，无数专家出来胡喷啊，他说哎这么弄了那么弄了。我总结是什么呢，就是全称叫不明原因的核爆及外星人集体耍流氓劫持杀人事件，就这么长，就这么多元素都在里边啊，也没准是真的。怎么回事呢，是这样，就我们边上有一地儿叫王工厂，现在可能还有啊，干嘛的呢，就是明清两代，尤其清朝啊，明清两代存那个火药的地方。然后呢有一天就北京城突然就不正常，一开始有这个前奏，那个今天地安门那边有一个火人庙，现在还在，能找那火人庙啊，突然就跟广场舞似的，哎呀，锦城都听见了，锦城太监，我去，这好，这娘娘们跳广场舞呢，这是这动静，哎，一会儿又没了，哎，一会儿又有了，反复三次，天降异响，突然，巨响啊，这一声整个北京城都听见了，一声巨响，然后就记载，这不是我瞎说啊，我说的是翻译过来的，每句话都是有那个，人家当时的那人写的文章啊什么。多相印证，所以这事儿大概率是真的，不过可能记载的有区别而已。好多当事人就看现场，起了一个蘑菇云，但是人没写蘑菇云啊，但是你根据他那个描写，什么烟如什么滑盖啊往上上，然后巨大的爆炸闪光啊之类的，那不就蘑菇云吗，是吧？所以我称之为核爆，不知道为什么核爆啊，一下位置在哪，就在今天的王工厂，所以现在好多人猜这次的这个爆炸，甭管是不是核爆，这爆炸有可能是王工厂那个火药炸。但是，哎，诡异的地方就来了，光是这个爆炸解释不了后边的很多很多很多事情。当天，咱先从紫禁城里边说起，紫禁城里边是有记载的，但是不在大修吗？这一响过后，声太大了，冲击波呀、啊，在高处作业的2000多个民工的匠人，就纷纷掉下来，摔成肉泥了，谁都不至于，不知道为什么。这很奇怪了吧，当时皇上正吃早饭呢，早上跟皇上是吧，端着卤煮然后在这吃呢，嗯，吓皇上一跳。当年什么皇上呢，天启年间，来去查一下，这个爆炸叫天启大爆炸。皇上一看，哇，吓坏了，正包蒜啊，什么事儿，什么动静，把出去一看，哇，下人雨了，从那儿啊吊人啊，叮咣啷叮咣啷的，乾清宫坤清宫就是交泰殿嘛，把交泰殿底下那桌子底下去了，啊，在那一躲，皇上幸免于难，
但是里边工人据说死了好些，这是当时太监记载的。那城外边更乱了，有好多诡异的现象解释不了。你比如说，一哥们儿新买一帽子，没帽子，买一帽子他得显摆得谝啊，是吧？走大街上，哎，你没给我打完招呼，突然对面过来六个人，他打招呼，得让人看看帽子怎么样。哎呀，你看，哎，最近老忙啊，这正聊呢，突然一下，这哥们脑袋没了，脑袋没了。就剩一枪子了，然后啪一响，我这脑袋没了，这帽子没地儿戴了，一生气挂去世了，他死了。但是你这能打招呼，这人能多远？差个五六十米，人家对面六个人没事儿，这你就解释不了。你说如果要是爆炸，这大家都嗝屁了，这好理解对吧？他一个人没，还有那是什么呢？俩新娘子坐轿，啪一弄，咵有一下，轿夫和新娘全没了，剩一空轿子在那。他对面街过了那轿子就没事儿，也没法解释。大街上堆满了什么胳膊腿啊？有记载是说天上往下掉，像下什么下什么眉毛啊、睫毛啊、胳膊、大腿这种雨往下掉，持续了好久。有一个为什么是外星人耍流氓事件呢？有好多妇女突然衣服都没了，集体裸奔了，所有人人没事还可以跑，光着了是吧？挡拿片瓦挡着就跑。故乡在哪儿呢？离北京现在北京是在宣武门这儿炸的嘛？昌平西山那边，其实离这挺远，大概得有几十公里吧。衣服突然出现在那儿了，树枝什么全是。那边地方官也听这声了，然后呢就觉得看我这没死人，在树上长满了衣服，不知道哪儿来的。方道屋他就甭说了，大房子据说死了两万多人。这事儿怪不怪？正史记载就是天启皇帝的太子朱思炯啊，就是因为这场爆炸被吓死的，这多严重了是吧？又有一家棺材铺，就是爆炸之后，棺材铺老板倒没事，家里也没关系，也没人死，哎，生意突然好起来了。大早上一开门，来一哥们说我要买14口棺材，这还没处理完呢，啪啪又来一哥们说我买25口棺材，又来一个说我要52口棺材，能死的。就当年一天的销售额就顶了得10年的王工厂大爆炸，这事儿叫宣武门边上干的，就到现在怎么形成的，怎么回事是个谜。单说爆炸，你这脱衣服怎么算？那怎么回事？那跑西山去了怎么回事？啊，死那么些人，有人就没事，有人就，哎，说不清楚，未解之谜。